本集内容我们进入第3章，言行谨慎，不要让自己陷入思维怪圈。钓鱼效应，过于好奇使你更易上当。假如某样东西能满足一个人最强烈的内心需求，无论那是否是陷阱，他都很容易进入这个圈套。正像钓鱼一样，把鱼饵放到鱼的面前，鱼就会去吃，因为这是他最喜欢吃的东西。如果鱼真的吃了，就会上当受骗，走上死亡之路。因此，人们形象化地称这种现象为钓鱼效应。生活中，很多人都会不自觉地运用钓鱼效应。比如孩子没有食欲时，煮他最爱吃的食物，用气味引诱他的食欲，故意遮遮掩掩地进行某项举动，只不过是为了引起大家的注意。说话仅说一半，引起别人的猜测和兴致，送别人他最喜欢的小礼物，以达到自己的目的。运用别人的好奇心，推广更好的产品和想法等，这些都是钓鱼效应的积极运用。但是钓鱼效应也有它的负面影响。人们常说好奇心害死猫，拥有9条命的猫尚且会被无止境的好奇心害死，何况是人呢？巧巧前几天去市场闲逛，看到某个摊位前有很多人围观，于是挤进去看到底售卖的是什么。摊主介绍说是藏红花果，有补血补气、美容养颜的作用，但非常贵，得100元钱1斤。巧巧感觉很新鲜，于是就买了一些回家。但吃的时候感觉太甜，味道不太像滋补品，于是上网查阅相关资料。结果查到藏红花是一种药材，但根本不结果。那些所谓的藏红花果是不知道用什么做成的果脯，这根本就是一场诈骗，利用的就是人们的好奇心理。这样的骗局其实每天都能碰上几个，只要有所戒备，警惕他人设下的局，就可能从中脱身。好奇心人皆有之，稍微有一点常识，或者观察一下周围人的反应，就可以明白过来。在上面事例中，凡有常识的人都知道藏红花是一种药材，只有药店才会有售。那么假如有藏红花果的话，怎么可能在市场上大肆销售呢？况且药材都是论两的，怎可能按斤算价呢？什么滋补品居然有大批人围观？为什么有人围观却无人购买呢？只要稍作分析就能明白。忽悠毕竟是经不起分析的，往往越是新鲜刺激的物品和项目，越有无数人为之吹嘘，越有人巧言令色，那么就应该警惕，避免吃亏上当。还有些人利用别人强烈希望得到的心理需求来设局，即使你并不饿，也会因为眼前摆着美食而嘴馋。就算你有再多华服美饰，也会因眼前华美的钻石而眼花。即使你并不缺钱，也会因为桌上摆着大量现金而心中发痒。即使你有一辆车，也会因为一部好车而心动。把那些引起你心痒的东西放在你的眼前，就会刺激起你的强烈欲望，这就是使人上当的伎俩。很多贪污腐败正是因为别人有心的钓鱼而最终落网。每个人都有贪心，在拿之前不妨想一想，你是否支付得起贪心的代价？那些所谓的礼物是真正的礼品，还是钓饵呢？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钓鱼效应的心理应用。1. 冷静思考。钓鱼效应运用的无非是人们的好奇心理和需求心理。要引起人们的好奇心，或者会选择新颖的、奇趣的、异样的特殊刺激物，或者说话只说一半，或者行为留下一个悬念包袱，但只要细心思考、冷静判断，很容易就能够破除对方的骗局。2. 当你发现自己的需求被激发起来时，应留心一下，自己在对方向你展示鱼饵之前，有没有那么强烈的需要？
不必要的需求是人们上当的第一步。想一想，你为自己眼前的需求要付出的代价。想一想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被刺激起来的需求就能够得到收敛。3. 钓鱼者所下的诱饵必定是你最喜欢的，为你量身定做的。当你发现正想睡觉时送来了枕头，就应该警惕，是不是因为枕头引起了你的睡意呢？恰巧很可能来自有心，不得不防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